最近差点没把我熏晕，终于又让我逮到机会了。Later， 有人啊，真香！这是一个我蹲了49分钟的视频。有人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哎呦我的妈！哎呦娘！娘！哎娘！哎呦娘！哎呀，我的天哪！这是我父亲日记里的文字。有人哎呦我的妈！朱云腾，你看这是什么？去给妈妈找到。爸爸的放在哪里？爸爸的放在哪里？啊，走啊，在哪里？在这里面吗？在这里面吗？拿出来给妈妈看看。耶，脏脏吧？在哪个鞋鞋？在哪里？有吗？我太难了。有人。好，你看我摸完这个，来，你看我摸完这个，来，摸完，来，你看我摸完，来，你看我摸完这个。当时7个月宝宝一直不睡觉时，不睡觉，你不睡觉，你再不睡觉，再不睡觉，我给你丢掉。爷爷奶奶的梦中情孙必备要素，首先必须要是个孙子，然后白白胖胖，还得长得像爸爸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朱允腾，你像一个小小的太阳，有一种温暖。还要吗？还要不要？总是让我将要冰冷的心拿呀，有地方取暖。拿着吃啊，好，拿着吃。他才1岁半，却能帮我很多事情了。老公上厕所没带纸，他会帮忙送纸，纸尿裤都是自己去房间拿。我不想丢的垃圾都是他帮忙去丢，自己玩过的玩具也会放回收纳桶里。不知不觉，他好像真的长大了。有人。
劲道的光照在了大地上。给爸爸吃啊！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劲道的光照在了大地上，把每个黑暗的地方全部都照亮。奶奶，你带一个爸爸给我，这个爸爸呀，就玩手机不管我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社会很单纯，复杂的是人类，谁把谁当了真？当爸爸亲宝宝小脸蛋时。你这是有多嫌弃你爹呀？你这是有多嫌弃你爹呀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你别笑。什么叫幸福？什么是真爱？什么才是永远和未来？